太虾鱼子船。各种虾，还有金枪鱼面条，还有下一味河盘啊。先来个下一味。一共多少只虾？这脑子是奶香味儿。看一下。阿根廷红虾，先牡丹虾子。
虎虾，阿根廷大虾母松皮啊，这虾母，这虾绝了，这虾还有黄，虾线已经拿掉。下线给拿掉，不然压着。洗个脑子。超大红母啊，这个30厘米长。爆黄的，这个黄是奶香味儿，这是虾味标志。这黄也非常好，黄。甜的，这是脑袋爱心的形状。这个是输精管。下面红魔虾还有虾仁串着，这回你们数数看我吃多少啊？
虾巨无霸的这是虾煮成的，全是膏，这个膏是甜的，然后这个是虾线。12呢。